各位同学大家好，那接下来为大家介绍的是属于多边形套索工具的一个运用。那前面的套索工具跟磁性套索我们都介绍完了，那看看多边形套索工具的一个运用方式。好，一样我们拿这朵花来做选取。那在套索工具部分，按着左键不放，我们选择多边形套索工具。那它的设定跟套索工具是完全一样的，我们就不多做说明。那多边形套索工具的用法是点左键一下。之后呢，你就移动滑鼠，在要弯曲的地方点左键一下，点左键一下，点左键一下，有点说像用描的，只是说不用像套索工具一直按着左键不放，你可以在弯曲的地方再去点左键，这样慢慢的描过去。那手累了你也可以休息一下哦。那套索工具是手累了你也不能休息，你一定要把它描完。那这个套索工具我们可以这样慢慢去做点选，去做选取。只是说呢，两个点一定造就一条直线，用直线选曲线的东西呢，一定会有问题，一定不精准，可是呢，以初学来讲，这个是最好用的。那像我这边不小心点坏了怎么办？按 Backspace，它就退回去。所以选坏了按 Backspace 就会退回去了哈。也就是说我这边这样点，这样点，这样点，没关系，我按 Backspace，倒退键退回去就可以。那你就可以用描的感觉一个一个慢慢描过去。对所有同学来讲，这个应该是最容易的，而且比较你可能选起来的范围会比较漂亮。那刚开始你可以用这个来选。那这一段时间之后，我们还是建议同学这个选起来事实上不是那么精准，可以用更好的一个工具。这样就可以选好了。OK， 这是多边形的套索工具，利用点一下、点一下、点一下、点一下去选取。同学要特别注意，如果你点一下的速度点太快，就是你点一下，你快点左键2下，它就会以为你选好了，它就马上做一个确认好，那选好之后，我们一样可以用选取的修改、扩张。我希望这个选取范围往外扩张5像素，确定是不是往外扩出去了？Ctrl Alt 加力复原，或者是选取的修改、缩减，往内缩减5像素，确定。这样往内缩减，这朵花人家一定看不出缺点，因为呢，我们在选取的时候会有一个原则，就是宁愿少选也不要多选。你多选，不小心选到旁边的荷叶，人家一眼就知道你这个是选过来的。可是如果说你在选的时候呢，能够小心一点，那往里面缩一点，少选一点，人家比较不容易看出缺点来。Ctrl Alt 加力复原一下。那这是我们选取好之后可以做的事情。几个动作，选完之后一样可以用选取的羽化，我希望它羽化5像素。那 Ctrl 拖移搬走，是不是也有羽化的效果？所以选完之后，如果还要做羽化，这个羽化是在选之前要做完的。那如果选取区都已经选好了，你才要做羽化，就要用选取的羽化，由这边来帮忙做羽化，才有办法做到，才有办法做。那这个变形选取范围我们之前谈过，所以这个就不再做说明。好，那这个是有关我们多边形套索工具的一个运用，那大家试看看哦。